大家好，我是小杨。这一期我们来谈一下风灾。风灾可多朋友都已经遇到了啊，这个不断有朋友在跟我私信的时候说到受到的一个影响。大家问我受到影响了没有？我们园区当然也受到影响了。我们园区受到最大的就是避雨棚的一个危害。一般来说，像这种大棚，如果说建造这个结构比较坚固的话，受的影响还小一些。但是避雨棚不行，避雨棚是那种小棚。基本上的话，我们的这个避雨棚受的影响会比较大一些。它主要的影响就在于薄膜全部的刮烂了，薄膜刮烂，这是其一。其二的话，就是我们新出的枝条会受到一些影响，风啊不断的在吹啊，它把枝条吹枯萎了、吹掉的这种影响相对比较大一些。那么如何补救的问题啊？至于这些特别大的自然灾害的话，我们是无法抵御的。我们能做的就是事后的一个补救问题。如何来补救？第一，大风过后要浇水，肯定会产生很大的影响，把这个树啊，把这个地面呀都吹得比较干了。这个时间补充水分，不仅仅使的是补充水分的问题，还要再补充一些生根性的肥料，就是为了让树能够得到有效的缓解。第一是浇水了，第二是补肥的，补肥要以生根肥料为主。对吧？像这种海藻啊，可以施用一些，然后陆续的让葡萄树能够恢复好树势。其次的话，大风过后之后啊，稍微稳定一下的话，我们抓紧时间对我们的整体这个叶面要喷施氨基酸的水溶肥，就是叶面肥要跟上。这个时间就保证我们这个葡萄它的叶片呢能够尽快的一些恢复。哎，这是我们说的叶面肥。当然，在这个时间，大家还可以用一些细胞分裂素。用一些细胞分裂素的话，打完之后的话，就促进它细胞的一个分裂，重新的一个发育培养。所以说，这是需要我们来注意的问题，就是一定要施肥、浇水，然后喷洒叶面肥，包括一些调节剂的问题，这个是需要我们来做的。其次的话，就是我们进行整体的棚的一个修复啊，薄膜的一个修复这种问题，这个大家都知道陆续该怎么做了。如果说从长期效益上来讲，想要解决这种问题的话，那你建造的时间就建造的比较结实的一些棚体。但如果没有那么多资金的话，你建造不了，就是比较坚固的话，你像避雨棚这种模式简易化的，那肯定受影响比较大。这个就提醒我们不断关注天气预报。这一次的话，我们关注天气预报，提前的进行加固，还挽救了一部分，但是呢，也没能幸免，中间可能有陆续的刮烂的这种情况。但损失相对来说会小一些，这就提醒我们做农业一定要关注天气的一个变化。